就是一样是那个 Obito 的那个截图，然后后来用一用之后，虽然还没做出来，但是有一些小的成果，就是它叫。这个是它可以去读那个你加进去的模式，然后可以去切它，然后去算它的剩余多少数，就至少目前是可以切啊。对，我执行一下。嘿，就是可能是我安装错它的软体。就是，像在网络上，它有两个，上面跟下面，然后上面是给 Python 用，然后下面是那个 Anaconda，对，然后正常应该是要装下面，因为。我是用 Anaconda 里面的 Python 去做，但是装下面这个就是永远都不给我跑。但 后来我想说，算了，我试一下上面。最后试了之后，就是它出现错误讯息，但它可以跑，就很奇怪。然后它跑出来就会像这样。他会写说你总共粒子有多少，然后贴完之后剩多少，然后附近这边就是可以调它 x y 力切多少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这个是他先创一个结构，然后把那个结构的资料给输出出来，然后是可以执行的，像这边原本没有 x y 力。哦，那这边就创一个出来。哦，因为这个网页有太多的模组，对，很多功能，所以我还在慢慢的寻找我要的功能，对。没办法，XY 它可能说这一批应该是没问题，就是看一下啊，应该是这边可能要改一下，对，它输出可能就 OK，好，还在，它好手写像一二三四。有，它有在输，但好像遇到什么导入的问题，就是一样是连接的问题。他好像 Python 部分好像写好，他跟我讲，目前对执行到这。我看一下网络上面，像 JPG 要发展，这个 CNN 的讯号要 OpenTV 这套东西来做。OpenTV。OpenTV 是 Open Source 跟 Lens 啊，或者是 QV 一样，到时候再编译到 OpenTV。所以我不晓得，我是没有玩过这个 OpenTV 啊。如果计算要很大的话，那我们啊，有的可能篇章就 OpenTV 篇的。我是看人家 YouTube 上面啊，很多影片，现在很多影片是把旁边的观众给都遮起来。那你 NG4 其实也是张一张图片把它连接起来。OpenTV 好，可以把它全部出来，然后用 AI 的方式在旁边有人就把它给遮起来，然后最后再合成一个 NG4 的档案出来。目前就进度是做在这，对，然后就
讲一下 paper。这边在讲说，使用分子动力学去评估这个高超合金的摩擦行为，然后它，使用这个高超合金，这个它的元素跟我一模一样，然后使用金刚石的工具在真空环境，玩的吗？哎，真的耶。台湾的。好像是乱抽。可能就乱随便弄一弄。是的。好像 Material Speaker 做了。没错。反正这边不只是太好。啊。对啊，他确实是用 Material Studio 去做的。哦，对啊，他去那个跑完之后，他就结果散了，对，结果就散了。啊，好了，我那我还是大概说一下。嗯，对，我们可以引用高度引用，高度引用是不能引用它的，这是一个功能，说它。有些 paper 被高度引用，嗯，就因为它中间有个地方做错，人家每一篇都说引用它，说千万不能照这个做。哦，做错被高引用，不好意思，还被翻车。那就是对，先创个结构，然后一样从2200度一路先加热，然后把它打乱之后，然后再稳定。结构变成非晶态，对，它变成非晶态，对，它高张，高张应该会就是有部分是非晶态变成金属玻璃，要，嗯，好，我就介绍，好，哦，这边。我讲一下他的，这边是他用那个纳米刮痕，然后这是从原本的 1.25 然后一直往内刮，刮到30 micro， 哦，这是他打乱的样子，然后他的 RDF 就是他。DF 是一个范围内它出现原子的几率，随着距离越远它越来越平稳，然后这个是它的挖的越深，然后它去读它的那个定义，去读它的那个力，然后可以发现它在15的位置会有出现一个抖动的蛮大的部分，这边是因为它的因为它模型不正确，这个变成现象都不值得去探讨。它里面是说就出现一个年华的现象，就是它切进去，然后那个表面的原子就发生粘在刀具上的概念。对，就是会有些抖动，然后他这边探讨就是300K 跟600K。所以我知道他模算的不都依据了，所以后面的结果再怎么依据都没有什么。好啊，感觉这不是你做，不要害怕。我去送。哦。不知道怎么讲，然后这些他是什
好，就这样。对吧？录制，停止录制。对，结束。